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接下来介绍箭头定理。箭头定理非常重要，可以帮助同学们算一些比较艰深的题目，而且节省时间。它的结论是角 BDC 这个角刚好会等于角 A 加上角 B 跟角 C。我们来看怎么证。步骤一，我们做 AD 射线。步骤二，由外角定理可以知道角2会等于角1加上角 B。步骤三，相同的道理，也是根据外角定理可以知道角4会等于角3加上角 C。步骤四，我们把第一式跟第二式的右边通通加起来，刚好会等于角1加上角3加上角 B 跟角 C。而图中可以知道角1加上角3刚好是角 A， 所以呢，这个式子又可以写成角 A 加上角 B 加上角 C。步骤五，我们把第一式跟第二式的左边加起来，也就是角2加上角4。由图中可以知道角2加上角4呢，刚好就是角 BDC。那么就可以得到我们的结论：角 BDC 会等于角 A 加上角 B 加上角 C。